日常爱晒自己菜品的家庭主妇修杰楷在某活动现场大秀厨艺。对于做菜这种事情，他到底有多喜爱呢？我非常喜欢在家里吃饭，那就会养成喜欢在家里做菜的习惯，然后就会自己想要研发一些外面餐厅吃得到的菜色，然后用自己的方法再稍微加工一下，对，所以就算是一个爱煮，我非常爱煮饭。这么爱煮饭的好爸爸可不多见，可是两岁的爱女小布布捧不捧场呢？她非常难受控，对，有时候会自己爬上桌，然后先偷吃，可是也还好，她有时候也是还蛮不赏脸的，就是我煮了很多菜，她也不太喜欢吃，然后我就跟他开玩笑说，等到我有一天年纪大煮不动了，你想吃我也不煮给你吃。看来在修杰楷心里面，女儿的评价特别重要啊。不过女儿奴的修杰楷对于两个女儿交男朋友表现出的可不是一般的豁达。我现在的话可能会有点舍不得，因为毕竟我花很多时间陪伴他们嘛，那之后的话可能也是会开心吧，如果他们真的找到自己适合的对象，我觉得这是值得开心的事。对，其实每个人都需要有爱情这件事情嘛，不管是几岁。有了两个聪明可爱的女儿，林文吉会不会再生一个小 baby？ 爱情狂魔修杰楷直言舍不得，做妈妈生孩子太累了。应该已经不会想要再多生，因为毕竟我觉得妈妈生小孩是很辛苦的一件事情，是一个很伟大的事情，那也是很冒险的，因为你不知道小孩子的状况啊，各方面其实是经历了10个月的紧张，才会有一个生命的诞生。那我觉得差不多了，就已经到波妞，我觉得够了，就是妈妈的辛苦也够了，就其实不会再考虑说再多生一个。